为了这一碗面条，我排队了40分钟。这个人怎么想的？关键不是我一个。快12点了，小哥饿不饿？饿吗？肯定饿了，大中午的怎么能不饿呢？为了一口好吃的，能不能等？看你带我吃什么了？面条啊！吃个面条能等多长时间？5分钟、10分钟的？哎，就有可能1个小时。我带你去看看。乖乖，乌泱乌泱的人啊，这个是一家面馆，怎么能有这样的生意？你这家店是连锁店是吧？还有一个是在中央花园。哦，3家店都是一个老板开的。你们一家开多少时间了？他家好像6年了吧。这家应该是老店，这个生意做成这样子都可以了。他这个不是说可以，生意能做到这样子就很牛逼了。忠实实在，吃的实在，关键他都一份一份都现炒的。就是这样。我是带了多少朋友过来吃？他们就需要你这样的客人，朋友带朋友，性价比比较高的，弄得又干净。我原来最早来过几个。原来他那边好像没有这个卤菜的，也有卤菜，没规模没这么大，现在搞了越搞越大了。我们这个免费加面，就是拌面也能加了，来来回回都是用的这句话。我们常州标配米糊，每一家都有免费小菜，这边可以实现这个大蒜自由。咸菜看得不错，一会儿来一份。这个打心的是推荐，我们两个人一个虾爆鳝，藤椒小牛肉，再加一份大排，一共70。哦，2楼就谈不上装修了，服务员都来不及收桌子啊。这份大排好像炸得有点马虎的，这也实在是太忙了。这一份黄牛肉不便宜，38，应该是店里最贵的了。这个价格放在这边，但是这个分量也放在这边。这个我得证明一下，这个不是他家的问题，是我的问题。为了拍一条视频，把面给弄坨了。拌面呢，就是这点麻烦。所以友情提醒，不是开车不喝酒，未成年不喝酒，而是拌面拿到手一定要赶快拌。他这个给的汤汁比较多，所以呢，均匀的挂在面条上，同时呢，哎，稍微坨一点点，立马也就拌开了。小炒黄牛肉是这边最贵的一个，38，也是我单点里面最贵的。这口下去啊，藤椒味十足，满嘴的辣味，还好还好，点了个微辣，这倒实现了牛肉自由了。感受一下，看看柴还是不柴，很嫩，但我相信这牛肉一定姜过的，这叫重香。这个咸菜可以哦，一个油，我猜甜口。周庄咸菜的口感口味，味道做的真好，这口感吧，微甜微辣，很嫩。关键是什么？愿意给油。咸菜这个东西就是吃油的，常州一般面馆不会给清汤，给的就是什么米糊，一样免费供应，也成为了常州面馆的一个标配。夏天喝冷的，冬天喝暖的，就是什么暖心暖胃嘛。他家的东西口感口味是真不错，从面条本身来讲，酱汁呢都均匀的裹在每一根面条上面，对吧？底汤哎，没什么酱汁了，都被面条给吸收了。小炒黄牛肉，牛肉很嫩，面条也很筋道。说实话，这个大排你端上来那会儿，我就感觉一般般。万哥，看你这个表情，这个就很一般啊。能吃能吃，他家的品质整体都是不差。说来说去，最后我最喜欢的还是这口咸菜，这也是奇了怪了。店铺说大不大，说小不小，2层楼啊，平均排队40分钟以上，口感口味值得来。但是这个时间您自己看好能不能等。爱家在常州不是个老品牌啊，干了才5、6年，但是5、6年干成了3家店，价格算贵不贵？算便宜不便宜？毕竟是现炒的炒椒面来着，但是口感口味可以的。跟您烧了半天，面都冷了。好了，我慢吃一口，咱回见啊。